这老板啊，昨天晚上联系我说他这空调底下阴花啊，我以为是他内机在漏水，实际上不是啊，他不但这儿阴花，而且底下那个墙也花了。我上外机一看啊，你看看之前啊干的这活，找个钉子把水管钉在这儿，往这儿排水。我的妈呀，这往这儿排水哪是个事儿啊？咱们出高空啊，爬到上面去啊，打开这儿爬进去，给老板把这水管接好。接好水管之后，我又给它包上一层扎带啊，然后用水枪又把那些青苔啊什么东西给它冲干净啊。这老板一看咱这活干的那个漂亮，对吧？所以说啊，这老板就不好意思了，要不要给我送钱了啊？这机器不脏啊，老板说洗了它啊，你这活干得漂亮，对吧？洗完这个机器之后啊，老板问我那隔壁那台机器要不要洗一下？我说你要洗就洗一下呗，毕竟阿姨住的是吧？啊，你这不洗不给阿姨洗，阿姨不妒忌吗？啊，看这个水啊有点发绿啊，它这里边有点发霉啊。但是实际上啊，阿姨这台空调那才叫脏啊！你看看这个风轮啊，这台机才是真的有必要洗啊，太脏了啊！估计啊都没什么风了啊。咱们这个翅片上你看看吧啊，这翅片上都已经变黑了啊。咱们打上药水之后高压冲洗啊，这台机咱们还是要认真洗啊。越是脏的空调，咱们越是要给它洗出反差来啊，让客户觉得，哎，这小伙子干活干得利索啊，干得干净，对不对？咱这口碑就是这么来的。所以说啊，你这每一个活啊，必须都得给老板把这个活干漂亮啊。你说找一个水管子啊，你拿个钉子给人钉到上面，人家当时不知道，后期人家知道了。啊，你这不得挨骂吗？啊，这活干的不行啊！那本来能把这水管放到外边来的，啊，给人解决后患啊。还有说我为什么给那个水管外边啊又要裹上一层扎带？根据我的经验，这层扎带正常来说是8到10年会被太阳晒得它风化掉啊。这层扎带晒风化掉之后，那里边咱们用的是优质的水管啊，那种是双层防霉水管。那个水管还可以再用10年左右，所以说啊，我可以保证老板这个水管给它接好之后15年啊都不会说出现断裂啊，因为你们应该经常看到那些水管在外边太阳啊暴露的地方，对吧？晒的骑着墙根断了，然后那个水就倒流渗到墙里边啊。咱们看看，这是我接的水管，你看看这个通透度啊，对吧？所以说啊，每一个工作帮客户想到啊，咱们一次性给客户解决掉啊，永远的最起码啊，就这么说吧，兄弟们啊，15年这空调烂了，这水管估计还没烂呢啊！看看我这一车装备吧，兄弟们啊，咱干活啊，东西也得全啊，才能给老板干好啊。